好，我们来讲讲这次颠覆赛的配置。那目前来讲，这几张卡，我先分回合制来讲好了。第一回合，这4张是适合针对赫拉克罗斯的，这是打第1轮的。那我再讲一讲所谓的优缺点好了。最稳定的就是大比鸟。那大比鸟的优缺点就是你的成功跟大成功会取决于你打后面3只的血量，那会再影响到是你最后派谁收尾。那大比鸟另外一个缺点就是它的攻击比较飘，最好不要出现打在尼多王要害。打在尼多王要害，通常这一场你的第2回合没办法控血，基本上就是最低分大概就是23、24过关。好，然后胡帝，有机会没有先攻，没有先攻的话，胡帝就跟上一弹的充电宝一样，直接翻车，高几率翻车。听说有看过是锁血的。但是这就运气问题。那胡帝的轮盘一定要按到35加资源最稳定，35加10，有机会收掉，但是也有机会收不掉，这是请大家注意的地方。然后再来先指一步，没有先攻不会死，但是轮盘基本上是50加10可以收掉赫拉克罗斯，唯一的缺点。打尼多王等不够痛，没有克制，所以第2回合的先指最好是用尼旅仔，伤害较高的。那火爆兽、火系，那可以收赫拉克罗斯，然后先攻机会我记得也还蛮高的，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打地面不太痛，那也是建议配地面属性伤害较高的在第2支。好，第2回合推荐的话有4支。第一首选，假如你用的是稳定先攻、稳收赫拉的话，我推荐是沙包蛇。但是沙包蛇有个缺点。你沙包蛇有机会被电击魔兽打要害，就直接收掉，那也有可能残血。我打那么多场，基本上收掉机会99%，只有1场没残血。那沙包蛇是目前来讲控血的还算还不错。那第2张推荐大鳄蚁，我比较不推大鳄蚁。星星数最低，但是大鳄蚁会有失误的风险。好，那假如说你第3个就是尼旅仔，好，这张是4弹的，我推荐的话会在1弹的尼旅仔是能量是62的。那稳中之稳，来又绵绵，能量54，但是它能打海兽比较痛，但是它打电击魔兽不够痛，那会取决看你的资源圈要用谁。目前来看，被打要害能活的是尼旅仔，剩下这3张我都有碰过被打要害直接收掉，所以这个就有点像大家自己看排列组合，你自己习惯用什么就用什么。好，来先发组第3张推荐。假如你都是用大比鸟稳定先攻的话，我的推荐是血吞虫跟锁针虫，就是当炮灰，因为它第1回合它打不到你，第2回合它会被电击魔兽直接收掉。那假如说你是要第1回合按轮盘的话，我的推荐是长刺鸥。长刺鸥基本上可以扛过第1回合，然后到第2回合才被电击魔兽收掉。对，
好，这就是所谓先发的第3张推荐。最后收尾牌，大竺葵、土台龟跟超甲狂蜥。那大竺葵的状况下是，你假如面对第3回合是鲨鱼海兽的血比较多，我会推荐用大竺葵收。那土台龟的话也可以收，但是也是取决于鲨鱼海兽的血量。那最优先推荐是超甲狂蜥，但是超甲狂蜥有一个问题会在于，它被尼多王打要害，那它也活不了。好，超甲狂蜥，但是它假如超甲狂蜥出要害，它的分数有可能是最高的。那土台龟它可以挡2个回合，所以甚至有的说你直接土台龟直接先发，取代第3张，不用替换牌。那我的习惯，我会以我自己在打的话，我目前的配置是沙包，我会配这一组是我自己在打的牌。好，然后最后呢，狂蜥收或是大竺葵收，会取决于血量，然后再决定。那高分的关键几个重点：控血跟要害。要害就是看电脑给或不给。控血的话，基本上能把血量控在红血，这个易伤的分数就会高。那至于大家想要用什么样的组合下去打，那就见仁见智，因为适合我的牌组不一定适合你的牌组。你有自己习惯的按法，什么样都有可能。那再来后面我会附几部高分影片的精华，那希望大家这一次就努力看看。这一次的店铺赛分数前3名应该28、29都有机会看到。好啦，那希望大家加油啦！我是希望可以报到一个普遍在25、26的地方就好了，因为这次过关分数其实不低。好，那就这样子哦，大家加油喽，拜拜。
补充说明，我的配置不一定是适合你的配置。至于是用大竹魁西一招收尾时机：一、尼多王在2-1或2-2你被打死；二、海兽前2回合后血量还快一半；三、假如前2回合后只剩下海兽，可以考虑换路卡利欧皮卡窝。